这个筐现在越搞越大了，以前我们来钓的时候就一个人就刚好坐，现在可以坐2个人。正好呢，今天带龟神上来，在这里钓一下这个土灵，玩一下。你看，现在这条河真的已经废的差不多了。这个伞要不要的？要啊，怎么不要啊？当然要，你要丢在路上了，不要我就给丢了。先放在这里。今天又是新竿下水了。你们老说我这个杆子太软了，钓土灵。看我今天给你们搞一根什么东西，你们看一下，传说中的螺纹钢，2代哦，不是1代哦，4.5米的。这根杆子专门拿来抽土灵。现在就感觉这种半斤以内的，我就直接把它飞到后面去找。你要不要？要。有口没口别等啊。今天我这个线组用的就稍微大一点了，用的主线是2.5，然后子线呢是1.2的，因为它这个杆子钓重是4500克到5500克大乌竿的那种钓重了。我估计半斤以内的鱼，我估计直接荡到后面去啊。来喽！什么东西？土灵嘛。哦，这个土灵可有啊！大哦！这么大土灵，我才直接就把它提起。喂！笑什么鬼笑到鱼听？不解释，放他一马。哇，今天我们2个不要下不了湖，我靠，麻烦啊！嘚瑟不过3秒。你妈的，你漂了挂上来还是挂的？哦，这个就大了。什么遛鱼的？杆子都不带弯的，不存在的。这个鱼一脸懵逼就到雾里了。哎，就是要打这个第2个顿口。对，放一下，这回这个个头也可以。哇，今天我们2个一天都不用那个什么，不用抄网的，我估计直接就飞。都是这么大的，偶尔就有个罗非大的。这有没有1-2斤的那种？罗非啊？土灵呢？有啊。来，让我感受一下飞你1-2斤的土灵是什么感觉。哎，又来一条，基本上都是这么大的。越深它就越大嘛，就越深它就越大。龟神，努力呀！你在那里蹲着干什么？抽它！抽啊！在黑边我都打不到，这个鬼来了！你要像打黑坑那样喂它。对呀，一直抽啊！起来！我操！这个没有抄网，它飞不动了，好像。我毛到的吧？这条应该是。哇！我操！啊，1斤了，1斤了，真的1斤！啊！千万别去！开了，刚刚好。哇，刚好1斤了，兄弟们，1斤，刚刚好啊！真的有1斤了。哎，放！哇，放了！哎呦，这个是哎啊，我飘，还在吗？100多块钱没了，那个泡全部起来了，估计是大鲤鱼来的。那个泡全部起来了。现在换了一个3.0的，然后加1.2的子线，应该是双钩毛到了，应该是个大鲤鱼来的。毛到它了，不然它不可能。我是今天早上刚绑的线，真的是最喜欢用的那根漂给我带走。我在淋就干黑漂，杆子不够硬。哎呦，这个，哦，可以的哦。
我还说它不大，可能对这还可以。再钓一条手竿，常州大头，抽1个小时。有就有，没有你就可以直接收。没有就钓底是吧？哦，哎呦，罗非吧罗非呀！罗非吧？哦，土灵哦，这个不小。哎，估计没有1斤都有8两。哟，完全不讲道理。收竿，收竿。这收竿这条还挺大的。你可以把那个抄送给我了。你都抄网我不要了。收获，激动人心的时刻。激动人心的时刻，钓了多少啊？哎呦，根本就不多的呀！你看，洒水了，就30-40条，小的而且是带几条回去吃？大的带个5-6条回去就够了。3个人吃5条怎么够了？一点毛病都没有。走，找个东西拿里装，回去干，做饭吃了，好饿。今天真的是作为一个钓鱼人，不用买鱼吃了。今天呢，这条太大了，这条也要拿来蒸了。我是想不明白这条鱼哪里来的1斤重啊，但是称出来真的是刚刚好1斤。估计你窝料喂了有半斤。这个，哎，有辣椒哦，这个辣椒可以吃吗？很天然的吗？也没见你摘呀，都撇掉了这个。烂掉了啊！浪费。等一下这边的青条子，这边还有青椒呢。等一下摘这种啊，拿来蒸鱼好。哎呦，开吃！致死量，2个都是致死量，看一下，2个清蒸也太大。这个算什么？水煮煎煎水煮土灵。清这个是蒸清蒸呢，怎么搞？开饭呢？开饭。我感觉这个就应该翻车了，应该不好吃，看一下绝对翻车。你钓的大土灵好不好吃？这个1斤重的我要摆在你那边。好吃，这个鱼好吃，真可以啊。跟水质有很大的关系啊。哦，今天终于找到个地方下竿了。现在都10点半了，兄弟们，这2天放假嘛，然后钓鱼人有点多，我的那几个比较隐秘的点今天全都被人霸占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位置掏了一个洞，是我刚才掏的。这个地方可能他们嫌这里的水草太厚了，没人来处理，能力有限啊，就掏一个3米左右的洞，玩一下。哇，这不浅哦，3.6米的杆子有2米多的水深。今天我们看一下，在这里能不能钓点土灵。这个幼灵魂，这包幼灵魂跟这个蓝记，我放在车里面最少是4-5个月了，先把它用了，感觉好像已经过期了吧。那个前面那个湾里面，就是我去年啊经常钓草鱼的那里。然后呢，这也是个特别大一个内湾。以前这里是停船的嘛，这里很平的。然后它现在这里还有一个废船在这里。我们都知道那个鱼是特别喜欢藏船底的。这个位置今天不报复真的是天理来。真的。Pride motherfucker。什么东西啊？哦，土灵了，这么快的吗？我抄网呢还没装好，一条小奶灵啊，第一条。你说的爱渐渐放下会走的。哎，哇，你让我先把抄网装起来行不行啊？0.8的直接飞。哦，这个还可以，有个3指以上的土灵就很好啊。哎，这个大了，哦，
哇，这还得了啊！哦，不要让它下去，下去的话容易刮跑。糟了，麻烦了！哇，我这杆子不行啊，兄弟们！这土灵太猛了，看来我得搞一根那个，哇，一条比一条大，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个大！哇！这个大，捅到鱼窝了，兄弟们！毛到了。既然你要这样的话，那我就这样了哦。1.5的子线配1.5的主线，啊，不要问就是一个飞鱼。这波要是直接带走我的话，就可能是带走的漂了。这么多牛蛙的吗？这里？好。我操，双飞了！哇，一大一小啊！这么大的，你看，1.5的，直接给飞起来！我管你那么多，3、7、21。哎呀！哇塞，要不要这样？哎，糟了，这个飞不了，哎，飞得了。条这么大吗？哇，这还了得！1.5的线，我撩都不想撩你，12点钟放线。现在不给我来个1、2斤的鱼，让我飞一下，感觉没压力。最后一杆，饵料没有了，我也不开了，看看这一杆还能不能再上一条鱼。哎，这个鱼情。这种鱼口啊，不太适合我。说真的，11.5、16，你看我是10点半、10点40、50下的竿嘛，钓了1个钟，1个小时。这个鱼口有点太过分了，说实话。哎，还空腔了。行了，撤。哇！我操，钓了这么多吗？这不得有个3、40条啊！耶！行了，我们今天就相当是出来踩个点儿，然后呢，我现在还得去我朋友那里拿点东西，先撤吧，今天就不回去做饭了。哎，哇，这个好稳啊，兄弟们！这个不小。Hello， 兄弟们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天我又来这个石坑，再来一波。今天是收官之战了，最后一次来了。你们老说我把这里的鱼给霍完了，没有啊？其实我们没钓几条的，钓的都基本上放回去了，然后就带了2、3条走。这个鱼感觉还是太小了一点，明年再来吧。今天收官之战，看会不会给我来一点惊喜。其实挺可惜的。来了这么多次，一直没有钓到这里的大头鱼啊！之前听那个老师傅在这里说过，他们打海竿打到过啊，一打到就是那个1、20斤的。估计这个鱼是不怎么靠边，可能晚上有机会吧。今天开一根新的杆子，7.2米的汉鼎钓王，听听人家这个名字，
这杆子其实我到手了很久了，不过呢，我是准备拿来钓这个鲤鱼跟土鲢的。但是我昨天晚上仔细看了一下，它这个钓重2500到3000克，感觉跟我的那根轻量大物一样的，那还不把它赶紧拿来抽一下鲢鳙试试看？关键这个杆子还轻，7.2米的杆子呢才200多克，250多克。这个杆子拿来抽鲢鳙，感觉挺过瘾的。这鱼没有钓到，这杆子还先下水了，我去，这好像不是很好拿呀。来了！哇，幸福来得太突然啊，兄弟们！这个应该是毛到的，我准备换饵料打到的。哎呦，应该是毛到的，这个劲儿好大呀！弹，这摇力不错。来，凭本事毛的，有个3斤多一点。今天它这个鱼进窝完全就是没征兆的那种，我那个漂弹回来了，我还以为是那个饵料掉了。结果一打到它了，也可能是我稍微钓深了一点点，再抛一竿看看，还是有那种晃漂，我就往浅处挪一点。哎，哇，这个好稳啊，兄弟们！这个不小，啊！我得退回来溜它。这个不小，哇塞！顶住啊！这个很大。这个真不小，这个估计，哇，这个不小，看到没？这个好稳健。这个有5、6斤了啊！这条，哇塞！今天这个鱼藏的实在是太深了，你们看一下吧，我钓的1节、2节、3节、3节半，4米了，4米多一点点了。我这个线还比这个杆子长一点。这个鱼给我们钓的越钓越深，之前都是1米多上鱼。哇塞！还有，你看，哇！我靠！哇！我现在已经找到4节了，哇！4节鱼的大家伙了，兄弟们！我应该是主线被切了，主线，真的主线切了。单趟了，遇到大的也钓不起来，真的没线了。
就一主线，杆子也只有一根。长空那个家伙过来了，然后他在隔壁开了一个钓位。算了，我把东西收了过去看他钓吧，顺便我给他带个早餐过去，他还没吃东西。然后，哎，本来是可以钓3条的，就2条。现在也还早，10点多，我过去看他钓一会儿，然后就撤。别打窝了哦。这2条鱼我就先不放了，待会儿我去看一下长空钓到没有。如果他没有钓到的话，还可以跟他两个一人1条。先把它养在这里。你这是个人才啊！下过吗？不是啊，我说你拿那些东西怎么下来？我人下来肯定下得来啊。这样下来啊？怎么？疯了！厉害厉害厉害！新单开关还不行啊？你吃了没有？吃了。你抽了？我差不多了。我那边没线。没有啊。有啊。奶奶在绑啊。不是，你把它改短一点点就行。我东西都收了。还有就是不长一些。这个位置我感觉好，一头。这他妈还是个回弯，我靠！不是回弯的，算得上去。这里已经是它的中部位置了。你说这里没鱼，我他妈